人都有分个3、6、9等，更何况是发动机呢？像这种试验车拆下来的发动机呢，懂的人自然都知道，这种东西呢真的是可遇不可求的。这个发动机呢，仅行驶了几百公里，完全都可以当全新的使用，而且价格呢也是全新的1/3都不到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排气口跟螺丝都是没有动过的，几乎呢也是没有磨损的。这个发动机真的是很漂亮，很漂亮的。还有我们从发动机上面拆的这些空调压缩机、发电机，还有以及这些油管这些都是可以当2手配件卖的。有没有感兴趣的，大家评论区告诉我。